沒有同步器的變速箱到底怎麼掛檔才正確？起步時，先踩下離合器，掛入一個低檔，抬起離合器開始起步。需要加檔時，先踩下離合器，將變速器撥到空檔，然後抬起再迅速踩下去，跨入下一檔位。需要減檔時，一角離合器下去撥到空檔，抬起離合器的時，右腳需要加一角空油，然後再迅速把離合器踩下去，掛入下一級檔位。